什么声音？这个变速箱就是一用电动的时候就特别响。这啥车变速箱？宋。车刚出来没有几年的。是的，这个是混动变速箱，它上面这个圆的啊是电机部分，下边这个机械部分啊是跟大众的 DQ200啊差不多。响声啊很明显，跟这儿有直接关系。来，接着拆。什么声音？这是轴承啊，这些弹珠全在这里头呢。弹珠掉下来之后，竟然还夹到了这个齿里边，把这齿都给干崩了。他俩继续做工，给咬坏了，这轴承彻底磨没了。那就对了嘛，这个是插电机里的，电机工作的时候带动这个齿轮，才把动力传递出来，然后它一直在响。这坏成这样还有必要修吗？直接换一个得了呗。